自从去年年底四川自贡银行爆发挤提以嚟，中国嘅银行体系警报频传。今年上半年，明天系旗下嘅包商银行被官方接管，而日前河南嘅伊川农村商业银行爆发挤提风波，当地官方亦都迅速介入维稳。中国银行非常危急，为咗防止大额现金被提取同埋外流，中国央行人民银行11月5日公布咗对大额现金嘅限制，试点先喺河北、浙江同埋深圳进行，为期两年。对公账户企业的现金管理起点是50万，对私账户起点分别河北是10万、浙江是30万，而深圳是20万。凡是客户存取现金达到以上金额的时候都要登记，亦都只是监控现金走向。中共此举和现在大陆一些地区民众到银行挤提有关，中共担心民众的挤提蔓延。其实在中国，中共想要知道哪个提取了大额存款，到银行一查就知道。搞这个登记就是为了恐吓民众，警告你们哪个去银行提款，共产党都知道。另外就是中共资金紧绝，他希望民众将钱留在银行。我不做错了，市民知情权、新闻资讯自由和营商自由。